欢迎来到巧儿造咖，我是巧儿。纯素的吐司来了，这款汤种豆浆芝麻吐司非常柔软，豆香味十足，而且它本身就抹上厚厚的黑芝麻内馅，直接吃就好吃，各方面都顾到了。吐司健康养生，低糖高钙，无奶无蛋。汤种会让吐司特别湿润柔软，加入一个关键的食材来凸显它的豆香味，越嚼会越香哦。而且我超喜欢今天这款吐司的造型。今天我们要来做一款健康的吐司，汤种豆浆芝麻吐司。这个吐司呢是低糖高钙之外呢，它还是纯素的版本哦。这是我第一次分享纯素吐司食谱，也是因为很多巧手跟我许愿过，希望我能够多多分享纯素的面包，所以待会呢我会就吐司的材料呢做比较详细的介绍。那这个吐司呢一样用到的是高筋面粉，然后糖的部分呢用量本身就比较少。我把它替换成黑糖，就比较健康。那一般吐司呢，比较会用到的是牛奶，那我们这边用到的是豆浆，然后奶油的部分呢，用到的是纯素的奶油。那这个奶油呢，它是以植物油为基底去做成类奶油的那个质地。那它是没有任何的防腐剂以及人工色素。那大家在做豆浆吐司的时候，会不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的豆浆加了很多，然后在生面团的时候也非常香，可是最后烤出来的吐司却一点豆香味都没有，那个豆浆呢不知道跑哪里去了？我也遇到这个问题。那这一次呢，我有想到一个解法，就是在吐司里面加入它黄豆粉。我发现加入黄豆粉之后，最后吐司的豆香味会特别的浓郁，所以呢，它就是这一次提升吐司风味的一个秘密武器之一哦。那如果呢你买不到黄豆粉，或是你手边刚好没有的话，也可以直接省略，没有关系，这个吐司也是很好吃的。所以如果你正在找一款健康的吐司，或者是你本身就是吃纯素 vegan 饮食的朋友的话呢，这个吐司你可以试试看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一开始来做汤种，那因为今天是纯素的版本，所以汤种内的材料呢就是水跟高筋面粉而已。那之前呢有分享过牛奶汤种，那就是把水替换成牛奶，搅拌到看不见面粉的颗粒就可以。接着一边加热一边搅拌，加热到呢底部沸腾冒泡泡，接着就放凉，待会备用。来做煮面团了，在搅拌缸内加入高筋面粉、黑糖跟盐，以及黄豆粉、速发酵母、放凉的汤种，还有无糖豆浆，装上面团搅拌钩，以低速搅拌3到4分钟，整体均匀成团。中途呢，记得可以停机刮缸，整理一下面团。刮缸的好处呢，是会帮助面团尽快成团。然后呢，我也会顺便把面团上下调换，这样子搅拌出来的更均匀。转中速搅拌约6分钟到8分钟。为了减少搅拌的时间，这时候呢，我会关机，让面团呢做自我水解静置15到20分钟。那它面筋呢会自己形成，这时候就可以加入我们的素食奶油。如果呢你没有吃纯素饮食的话，这边呢可以加一般奶油。奶油加进去之后，先以低速搅拌3到4分钟，接着呢转高速，大概搅拌个5分钟到8分钟，直到面团表面光滑，底部脱离缸盆。那为了要看我们面团是否搅拌已经足够，我们来做一个薄膜测试。因为加入了汤种，我们的面团非常柔软，很轻易的就可以拉出3指宽以上的透光薄膜。那这样呢，就表示我面团搅拌完成咯。稍微整理一下滚圆，
做出面团表面有点崩崩的感觉。在发酵盆内喷一点油，待会呢可以防止面团粘黏。收口处朝下，准备来做基础发酵了。以30度发酵约1个小时，那汤种面团的膨胀力蛮惊人的哦。等待期间，我们来做芝麻酱。烘烤过后的黑芝麻，加入一点黑糖，跟1大匙左右的植物油，用食物处理机搅拌呢约10分钟左右。那芝麻呢比花生来说会慢一点出油，会需要一点时间。途中呢记得要稍微刮缸整理一下。那我们希望把芝麻酱打到流流的状态，所以现在呢还有这种颗粒的感觉还不够，我们要继续打。我发现芝麻呢打到就是液体的状态之后，它的那个风味才会凸显出来，像现在这个样子。那比较流的状态呢，待会呢也比较容易抹在面团上。黑芝麻酱完成。如果呢你没有食物处理机，或是你觉得这个步骤太麻烦，就可以买现成的黑芝麻酱。面团发酵完毕，小心呢把它从发酵盆中取出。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款全新的整形方式，我觉得做出来的吐司非常漂亮哦。首先呢，先把面团排气，把大气孔排出。接着呢，稍微整形成长方形，那长跟宽呢就随意就好，不是太重要。在面团上呢，涂上刚刚我们做好的黑芝麻酱，大概1半左右。我超喜欢吃芝麻酱的。撒上一点手粉，由上往下卷起。卷的时候啊，手尽量就是接触面团就好，不要碰到内馅，这样就可以保持很干净。底部呢稍微封口。接着重要的步骤来咯，就是要把面团转90度，然后呢，为了要让它待会比较好擀开，这时候我们松弛大概15到20分钟。松弛完，在表面撒一点手粉，将面团擀开。我们要做2次擀卷，把面团由中间往上跟下擀成长条形。那擀的时候呢，尽量小心，不要让黑芝麻馅露出。露出也没有关系啦，其实待会卷起来就看不太出来，只是会有点脏脏的。那长度呢，大概40到50公分，宽度不要太宽。宽度以不超过吐司膜为主，待会才容易放得进去。然后把刚刚剩下来的芝麻馅全部用完。接着用披萨刀或一般刀子，从底部呢切到面团的1半左右。那我实验了好几次，大概觉得切了6条的外观会蛮漂亮的。然后呢，由上往下卷起，卷到后面呢，可以用刮板稍微辅助你一下。然后最后呢，也是稍微封口收好。取一个你最大的刮板，涂一点油，防止粘黏面团。用刮板辅助你，把面团放进吐司模。恭喜你，最困难的步骤已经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做2次发酵咯，以32度发酵约50分钟，面团呢膨胀到9分满左右。
发酵期间记得预热烤箱190度。那这是面团发酵完的样子，放在烤箱的底层，以190度烘烤35到40分钟。大概20分钟的时候，就可以确认一下面团的表面是否够上色。那如果够的话呢，就铺一张铝箔纸。这期间看看我们家的小猫在干嘛？哎，贝狗睡得好香甜哦。汤种豆浆芝麻吐司准备出炉咯，稍微震一下，把吐司呢从侧边出炉，放凉，待会呢来切片。这款吐司不小心还做出芝麻爱心造型，是不是很可爱？但是呢，它最精彩的地方是在它的内馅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你看看是不是有种波涛汹涌的芝麻巨浪袭来呢？试吃时间来咯，这个吐司真的超香的。一般纯素吐司可能因为材料有限制，给人一种味道平淡的感觉。那我希望这款吐司呢，可以扭转这个印象，透过一些方法，像是汤种、自我水解来增进风味。材料上呢，使用大量的豆浆跟黄豆粉，所以吃得出来浓浓的豆香味，搭配微甜的芝麻馅，每一口都有很丰富的口感跟风味，而且是很温润的甜味。吃完呢，会想让人一片接一片，令人回味的感觉。以上就是这次汤种豆浆芝麻吐司的分享。如果你觉得有收获的话，记得帮影片按个赞加分享。谢谢你的支持，我是巧儿，我们下次见咯，Ciao。